好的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DA 的 FGO 实况台。好，那这次的会有该说是一系列吗？还是怎么样？那基本上呢，DA 会做一次这个圣诞节2017，从第三道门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道门这几道门的三回合的周回影片。但是就像我之前讲过的一样，所谓的三回合周回影片，说实话，因为可能考虑到各个人的牌组不同，那每个人的队伍的强度的宝具等级都不一样，那单纯只是做个参考。而且坦白讲，加上这一次的圣诞2017，在高加成也就是高活动礼装情况下要达到三 T， 说真的非常相当的困难。所以在我跟朋友之前都戏称这一次的圣诞日版的圣诞2017的周回叫做客长型周回。对，那反正那我们总之就来看一下吧。好，那我们先从第三道门开始。那所有呢，基本上每一道门我的好友一定都是选梅林啊，我们都选涂满那个活动礼装的梅林。那孔明啊也是带涂满活动礼装，所以还是跟各位讲一下这个故事，基本上就跟大家讲还是就那句啊，你有孔梅为所欲为啊，真的不是开玩笑的。那前排呢，因为要考虑到冲 NP 的问题，那我就选了一个法老金啊，可以自补20的 NP。 那其实因为当初选法老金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法老金这一格事实上在某种条件下也可以换成普通无 NP 起始的礼装，那也可以做到 3T 的周回，但是纯粹是因为我目前不小心把这边礼装都合掉了，所以没有。那我们就带一个这次活动礼装，那周回要求就更低了。那第二个位置呢，基本上放的就是选项，就是可以自冲啊50 NP 的一个角色，那基本上也没多少角色可以选，基本上旗帜能选的就是船长了，还有其他旗帜的自冲 NP 吗？基本上也没有。哈，那带上宝石翁是因为要靠他一个人清两波，那再来基本上就是孔明、梅林、周回，那后面两个就是放在那边啊，只是拿来带加成的。那御主礼装、御主装备一律我们都是选可以换人的战斗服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好，那第一回合的话基本上先跟大家讲，如果你们没有要做三 T 周回，你们是第一回合要用平 A 去清的话记住一定要先清掉这一只，最后这一只白书，因为这一只白书是最麻烦的。它的问题是它会放所谓的根性，也就是毅力所以就也没什么我们第一回合就直接船长 A 掉就行了。狗狗哎呦野郎ども時間だよ。好，那既然第一波没有问题就这样结束了。然后呢进第二波的时候呢就一样就把技能能开都开一开。那我这边来讲，我的技能都是算是练的偏高啦，那基本上法老金的技能还是练高一点会比较保险。那这个其实这个暴击丢谁都可以啊，因为这组配置就没什么差别。然后呢，那我们再把梅林换上来。好，那选牌的时候呢，如果有船长的卡就串船长的 EX， 如果没有船长的卡不够串到 EX， 那么就可以选那个法老金的 B 卡，伤害也会比较高。那因为这边刚好我们有船长，就随便串个船长 EX 啊，不然只要其实一张船长加一个法老金也可以收掉，所以也没有问题。那除非你真的很倒霉，第二回合五张卡全都是梅林，那好啦，我们就另当别论。对。因为第一回合基本上第一回合打完的会给你很多的星星，所以这一回合两只旗帜的暴击几率都非常高，所以一定要收掉这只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那接下来就是尼多克利斯了。那我们接下来把剩下技能开下去，给法老金丢下去。好，那基本上宝具丢下去就已经没有什么问题，就结束了。那如果这边你的法老金有 B 卡暴击的话 ，B 卡这张大概可以差不多打到24、5万，
所以就算你法老金宝具没有像我一样这边是宝二，也没有什么问题的。OK， 这个炸下去也是十几万起跳的啊，所以基本上简单讲就是第三回合你只要抽到法老金的牌啊，那么三 T 就没有什么问题了，哎，大致上就是这个样子。好 ，OK OK， 好，那这个部分呢啊，就是第三道门的三 T 回合刷法。好，我知道没什么参考价值，如同我一常概所论的。那总之这就是给大家的参考，自己可以做一个调整，至少知道啊，针对什么样敌人先出手，那什么样的情况下啊，就是。主攻手啊，选择谁会是比较好的方式？好，那我们第三道门就到这边，那我们下一道门见喽，拜拜。